老铁们，我今天不说话啊，看那个意境啊，放一首歌曲啊，看那个意境啊，意境懂不？算得无声和你来时的彷徨，汹涌拥挤多当时是荒唐，怀着这执念往前走，向最宽容心肠，却从随我和空中的回响，清醒将人留在身上，将故事化作梦，我是最近我了解的真话，爱真情